一首歌是，下一首歌是回忆出自旧专辑的歌曲，然后就是我们刚刚手机上跑一下，那个这首歌叫做怎么办？那对，如果大家有听过夜工厂的话，总而言之它跟专辑一般不太一样。然后就是我还是要把一切都归咎给张元，就是他想要玩这首歌这样。对，所以我们今天就是表演这首歌。对，然后希望大家喜欢这个版本，谢谢。追求自由，却放不下你。